失眠多梦是身体为你拉响的一个红灯小警报，提醒你身体目前处于一个失衡状态。它很可能与中医的肾虚有关，但更可能与压力、情绪、生活习惯，甚至是你用的枕头不够好等众多因素有关。你倒也不必那么快给自己下定论。在找医生确诊之前，从改善自己的生活方式入手，是最安全也是最有效的一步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好好爱护自己的肾，拥有健康强壮的身体。我是蔡医生，关注我，让你知道更多专业有用的男科中医知识。